哎呦四，这里是爱说唱的迪伦。哎，然后我就想问，现在台湾的大嘻哈时代有没有下一集？到底有没有下一集？是不是很期待？我也很期待，因为台湾这边的嘻哈音乐，我从了解到现在，虽然时间不长，但是我依然能够感受到，它已经开始初步形成了它自己的形态。当每一个地方的艺术能够反映出那个地方当地人民的特色的时候，这个事情就很酷了。这一次的大陆综艺呢，我不知道台湾的歌手上台会给大陆的观众留下什么样的印象，而且不管是大陆还是台湾，华语反正是通用的，况且音乐的流通它又不需要什么物流快递，它只要上传在互联网，你就可以让它传播，无非就是大陆这边的审核还有版权可能和台湾的不一样，但是总有种预感，只要有市场需求，那一定会有人做出相应的产品来。我想肯定聪明的 rapper 他已经开始着手让自己的音乐产品尽量的渗透的更广，任何一个产业它没有一个良性的市场的话，它也很难在里面去谈它的艺术性和文化。反正我总觉得台湾这边的嘻哈音乐它只是开始初见锋芒，并不是很成熟，因为它需要经济的支撑。 OK， 因为接下来要上台的这位哥们呢，他是一个警察，其实这个就是包容的好处了，任何人都有权利自由选择他的爱好。那待会儿我们就去看一下他到底是会非常 real 的去讲述他的警察生活，还是会非常疯狂非常嘻哈的一面呢？让我们去看一下。 Yeah， 小屌哥。 Mic check one two top tier、yeah. let's go、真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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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太多小屌哥喜欢写那大屌哥，没有必然没划算，而我是那大老二。你觉得怎么样？小屌哥喜欢写那大屌哥，没有必然没划算，而我是那大老二。这位先生的脑袋真是天生的，有点太一般了，这样下去恐怕会有天真的踢到铁板，发现没板着，我把铁板加热，里面铁板烧。 I'm a cook you cook you ass on sauce 随便料理你。我感觉有点太一般了，我以为他前面交代的身份信息是为了让歌曲的人设立得更精彩一些，为什么不写一点自己的生活呢？为什么不讲一点让我们都特别感兴趣的故事呢？本来他的这个警察的身份我觉得是一个很好的一个角色，但他唱的这一路的这种嘻哈音乐的话就太普通了。我在想，如果台湾有一些公职人员也在玩这种说唱音乐的话，犀利又精彩的唱出一些东西来，我想这个才叫 hiphop。 但是我想了一下，台湾这边政治斗争也蛮恐怖的，可能也不行。看有没有这种胆子大的 rapper 出现吧。 OK， 下一个要上台的哥们儿叫做 Wanna Sleep， 正大黑音的。我之前 reaction 的时候这个哥们儿呼声还是蛮高的，他很厉害吗？我看一下正大黑音的实力。来编舞，谁来举杯，谁来奏唱，谁来这烂泥下与我流淌，谁来疗伤，在街还对不离，就算是行走也无需对不起，前阶段我爱在飙，破碎是我沉默，唱法还比较特殊，想跟上步伐抬头来笑着看我拿起笔，是如何巧夺天工又怎能不做，没尽管现实在影视作对，唤醒更强烈主观意识的作祟，一切都是全自动作业。呼呼，我第一耳朵听的话，他这个声音好像没有那种这么的优美，甚至有点怪，唱法也怪，还是有点怪到那个点上的。我就是喜欢听这种有点创造力的，我继续听一听他到底是怎么理解 hiphop 音乐的。下个十年我将不断升华，直到醒来不需要挣扎，下个十年我将不断升华，数个十年我将不断升华，下个十年我将不断升华，直到醒来不再要挣扎，这世界充满太多叫骂声，都在比谁叫大。我觉得听感的问题应该是节目组后期制作的问题，当到口径比我当作弊，一作弊的时候跳背告我比你柔和的底蕴加四匹零，做着可上的事，现代鲁迅书名瓦斯里的矿人日记，创世纪旷世巨作，创世纪旷世巨作，创造世纪是旷世巨作，忘掉是一我是一来巨波，下个十年我将不断升华，数个十年我将不断升华，下个十年我将不断升华。
虽然我感觉它的味道可以再冲一点，那就更牛逼了，但是它已经打开了它的世界了，在这一块领域它绝对是高手。其实歌词唱的梦和一点，世界观架空一点，然后整个音乐的听感，整个营造的氛围怪诞一点，这种音乐我也很喜欢的。但是这种音乐有点难，因为有时候这种音乐有点挑这个演员的形象。如果这个演员在台上，他的服装包括整个舞台的搭建视觉上很到位的话，他会辅助这首歌曲的氛围营造。所以终于来一个女 rapper 了。不知道各位有没有在陌生讯息中看到生殖器照片的经验呢？我有，我觉得蛮恶心蛮愤怒的，所以这首歌，我去，这种事情都会有吗？这种事情在我们大陆这边也会有，有些男生呢，他就会找那个女生的头像啊，他看着比较好看的，他就过去私讯。我就在想，你发这个有什么意义呢？他是不是这样想的啊？你看到了哦，你看到了，那我就胜过你了。这个可能就是所谓的精神强奸吧。我看一下这个女生她是怎么来回应这个事情的。想献给曾经被网络耳男骚扰过的各位大家，包今天，包今天。我怎么有点害怕？我害怕的是啥呢？我有点害怕的是啥呢？我怕他唱的有点太难听，知道吗？哥哥他什么？又黑又做外加三枚粉红，仿佛没打掉手就下来，不止两张，真的是慷慨，还真没礼貌。头发掉走，难道是你洗好？第一次收到网草。你们有没有看熊仔的表情？头发掉。我觉得这个时候是什么情况呢？就是那种又尴尬但又不知道说啥。难道是你洗好？第一次收到哇超新鲜，第二次发现你们都叫包今天。来给他踩走 you get none fuck what it wouldn't be you get some let's say pull your hands in the air take your pick but no one can 每次回到熊仔这个表情我就有一点不知道要说什么。我能够感受到那个女生真的很恶心这种事情，像我们不会这么做的人听着都特别的尴尬，会这样做的人你这么去唱，我想未必他会改。Sorry, we out of your league. Respect me, your league. You and that bitch, yeah, you're me so nice. Wait for me, honey, oh please. 真的长得超丑，啊，你真的自信超有的，没跟你招手就把他搞走。来自我介绍一下，你好，我叫孬种，基本着装腼腆，问题就在眼前，怎么你不正早该成危险？就是说，这个他 diss 的这个事儿，我暂且不说啊，但这首歌做的不是很好。特别是我暂停掉的这几个小节节奏都有点不稳了。这首歌如果要说写成一个 diss 的话，这个 diss 一点都不好玩。这种恶心男在我们大陆有这么一个别称，我们叫他下头男，他做的那些事情呢就叫下头的事情。我觉得男生稍微流氓一点他倒是正常的，虽然我之前读书的时候啊，我跟我那帮朋友也不是什么好人，对女生也猎奇的很，但是我可以保证我从来没有做这么下头的事情，直接这么去冒犯别人，而且这么私人的部位他是怎么想的就发出去了呢？这真的有点太下头了。反正我的底线就是，你可以对淑女好求，但是还是要保持最基本的绅士风度。 OK， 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记得点赞加订阅，这里是爱说唱的迪伦，我们下期再见。